啊，这是啥？吃西餐。这西餐是不是不洗了？不洗西餐洗是东西南北那洗。哦，可乐溜了。你见大手又来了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放假第一顿放正餐，老婆喜欢的一家餐厅。看他多专业。好，谢谢你。还知道？爸，嗯，要酒了吗？那带的有酒。我就准备提醒你。一共点了9个单品。你好，这个空调需要帮你打开吗？好好，谢谢啊。爸爸，你眼睛管不管转？现在帮你醒了半瓶。好，谢谢。老婆爱吃的沙拉。哇，真的是多罩杯谢谢。。哇，这个是啥呀？这2个。这个我想要，那我要这个，我要这个罢了。再几片薯片。对。哎呦，好。很小心一点。这辣的。OK。不辣。哦，完美。再碰上这个盘了，可热啊。哇，你尝这个看啊，啤酒加那个奶昔那种感觉，可好喝。这叫啤酒奶盖。奶盖哦。好。得用刀切牛排。对，吃了。它不好吃。还怪好吃嘞。咦，谢谢孩儿。咦，好。来，香。弄吧。这个饭上。这是啥呀？这是芝士排骨。意大利面真好吃。是吧？我看是肉酱怪多。所以你慢慢吃，你先别吃嘞，我拍完你再吃。这上面是芝士。对，芝士。这个不辣吧？微辣。哦，小孩吃不了。可以吃。微辣的。哇，这哥哥办的好专业。哥哥就是人家专业的。是学医啊。你要学学吗？等我变成大人我再学。原来这都是西餐。啊，对，这就是西餐。今儿来带你见见世面。以后长大了带女朋友就吃这，知不知道？给你报销。小心这个盘子比较烫，不要用手摸到这个盘子了。好嘞，谢谢。快吃吧。来，吃。哎呦，给。呦，拉丝儿嘞，漂洋过海的，好吃。味道怎么样？好吃。软烂桃菇。这个拿几个小朋友收了。好嘞，那先钱死了。来。谢谢你的高级招待啊！还有。来，见外了不是？还有。来。谢谢。我吃过。我给你倒。好的。子瑜，你吃不吃？吃呀。该。到这溜。想让你不吃嘞。好吃啊！好吃中的好吃。哇，好过瘾啊！这一口。我再才要1秒脱骨。好。这是棒中的棒。完了。看着你吃的真带劲。那种的美味。哇。快吃。哇。他说牛饼真好吃。是吧？吃不过来了。哎呦，哇！这真大呀，给你做个肉夹馍呀。不是说真的。哇，过瘾吧？过瘾。还想吃什么？我一会儿吃披萨。好。哦，谢谢。真漂亮啊！我吃个这个。披萨好了。哎呦，谢谢。一个弄。哇，辣椒。哎呀。呦。超好吃。好吃，多吃点。倒放这儿。吃饱了。好。没吃完的打包，感觉找到了恋爱时的味道。